机很无聊，都在走马看花吗？今天大溪木博馆推出了一种新的旅游方式，你可以利用手机还有 AR 科技，然后去带玩这边的附近古迹历史。你可以一边玩手机一边破关，然后还可以拿到小礼物哦。今天我们请到木博馆一号馆的校长来帮我们介绍一下吧。哎，大家好，我是木博馆一号的馆主校长。因为目前呢，其实我们很多的外面的游客对我们大溪目前只停留在著名的和平老街，这是一个很可惜的地方。所以现在我们透过最新的这个阿静的机台，让大家透过这个静台进入我们大溪深度旅游的世界。活动期间内有三种人物，然后共有15种关卡可以破关，每一个关卡玩完都有一个小礼物可以拿哦，所以其他关卡就由你们来破吧。